你们好，我是小强。现在我们直接把水管扔进去，一探究竟，看一下估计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在冒泡泡。现在咱们把机器打着火，我也是特别期待，咱们决定全力的把它抽干，抽干古井，一探究竟，看一下村民他们所说的那个冒泡泡的是什么大火。看到视频的朋友们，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看我直播。